我现在在香格里拉要去山上收获，每年我都会在这里订购大量的松茸，但是我却从来没有来过。今天我就亲自带大家到松茸原产地的收购现场去看一下，松茸是不是真的这么贵？哎，杰哥，Hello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开始收了没有？就当你，前面开始了哈。走。来，杰哥，这里就是紫泥村的松茸交易中心了。3点半准时收松茸，违者罚款500元。每天3点半准时开始。这边就是他们今天砍下来的，这些全部是松茸啊？对，每一个筐就是一个家庭挖1天的量，数量很多啊。啊，对，这几天因为下雨下透了，所以那个松茸慢慢长起来了。那为什么那么奇怪的规则，3点半才能准时收松茸？我问过张明了，他们就怕有些老板早上收货、中午收货给的价格不一样，让他们吃亏。村里就定的规矩，3点半统一在这里价高者得。这个就是一个本地的价格保护。对啊，然后也保护了松茸，也保护了这些藏民兄弟的收益。对，没错，这个挺好。没错啊，松茸我都还没摸到，就要先给你3500。就是，这笔钱是昨天收的松茸，还没给钱呢，现在把这个3500给付了。在这个地方啊，全部是认现金。35号，3500啊。好，来，谢谢。市场费啊，市场费，市场费。市场费还要20，这一个小市场啊，原来还要收管理费的20块，省了5块钱啊，还省5块，啊，这5块是15块钱，对，15块钱，开了，刚开了，开了，我们进去看看吧。好，他们每一个人的表情都充满着期待，希望今天能卖个好价格。杰哥，前面，不要太贵。阿洛，来，杰哥，数钱，你的工作开始上班了哈。这些都是刚刚采下来的松茸啊，你看，他们全部拿过来这边，我们现在开始收货。3400哈。对。3400给他，不要啊！这里收松茸是这样，因为村民采下来的松茸啊是大大小小的，所以我们收的松茸都是统货。什么样的松茸才是好品质？这种就是最好品质的啦，就上下比例比较适合。像这种嘛，它就膜稍微有点开大一点，它就没那么好嘛。1700，好像1700是吧？恭喜发财，恭喜发财！现在这个价格啊，每一家的都不一样，要看货来定价格。他们会进行一次试探，然后呢，看哪一个摊位收的价格比较高，就卖给哪一个摊位的摊主。我们那边还在不停的收，现在才收这么一点了，钞票已经出去这么一大摞了。1300 OK， 好，2250。这真的是数钱数到手抽筋了，根本停不下来。来，你来，这些啊，就是长在香格里拉深山里面的松茸啊。这种松茸啊是没有办法养殖的，都要靠人工去采摘，非常的辛苦。你看他们在收获，像在吵架一样的。价格没谈拢，差一点是多少啊？差10块，差10块钱，他就不肯啊。因为现在的松茸啊，价格是非常的透明啊，利润点很低啊，所以他们5块10块都要计价，不然呢一天就白忙活了。又来2400，刚好就是亏嘛这，多嘛这多亏心啊，之前多不亏心。你这样给全说亏死，你给亏死。要说你这俺80是100多，差多少钱没谈拢？这差些不了。其实这一家的货还是可以的，这给他嘛，我带大家再去其他摊位逛逛。2500，兄弟，你今天收了多少？我车上有150公斤。150公斤啊？对啊。一共的货款是多少？这全部加起来总共要5万。可以，现在已经陆陆续续已经收购完成了。你看来得快，去得也快，现在已经满一车的松茸了。再回去我们还要分是吧？对，回去分规格，选品质。走，我去吧。松茸拉回来以后啊，就会拉到香格里拉的松茸交易中心。因为在山里收的都是统货，所以到店里来了以后，还要按照级别来分解。那么分解其实有诀窍的，3个手指头的是5，4个手指头的是7，虎口大小的是9，比虎口还大的呢就是12了。像这种已经开散了，我们就要挑出来，这个品质啊就不太好。像这样一筐啊，只有上面这些是好的，下面全部是这种小卡拉米，都只能亏本处理了。所以说松茸一定要挑拣，收这个松茸啊，确实很辛苦。你看我这2个兄弟，阿洛和阿水，到了这个松茸季，他们2个都每日每夜都要待在这个高原上面。你看挑了这么久啊，才挑出这3筐好的松茸。这2个啊，都已经算是精品松茸了，看得我都口水直流啊。松茸顶部的这一层褐色啊，就是松茸醇，它是松茸芳香物质的来源。哇！这个味道啊，在菌菇类啊，算是非常有记忆点的味道了。松茸里面的肉质相当的细腻啊，像这样啊，就可以直接生吃了，非常的脆，它嚼起来啊不会有渣，也不会有其他的异味，就是很纯的这种松茸的鲜味。这个越嚼越香啊，感觉自己在吃鱿鱼干了。很香，像这样一整天啊，也就搞出了这么一点货。所以说啊，松茸它的价值高是有道理的。明水啊，你等一下把这些精品啊全部给我寄回厦门吧。好，这个没问题。总之啊，